这里是南京浦口的一处草莓园。今天的雨雪天气啊，室外已经达到了零下5到6度这个时候呢，农户也是紧急增施了一道2道膜，来保证棚内的温度在15度左右，促进草莓的正常生长。网上是有人在值班巡逻的，就是说，如果说，温度降下来了，还得增加一些措施。零下8到10度就必须得增加了第3道膜了，和一些酒精炉的密度。酒精炉现在间隔不是10到12米嘛，然后你可以把它缩短为8米啊、6米一个，它的温度就能提高一些，保证草莓的正常发育、自然生长。